用石头打磨了几个假鸡蛋，拿它搞一下闺蜜，先提前放在老家的鸡窝里。哎，吵吵吵吵吵吵啊！你给我炒个鸡蛋吃呗。炒呗。鸡蛋呢？这呢。哎呀，我不想吃这个鸡蛋，我想吃你家那小笨鸡下的笨鸡蛋，新下的那个。哎，对，那个笨鸡蛋好吃，我也想。不是，这鸡蛋都一样的，都有青有黄的，干啥非得是笨鸡蛋呀？哎呀，畅畅，你就去给我掏两个呗。好，畅畅啦。想让我上鸡窝给你掏去啊？啊，那鸡窝里都是鸡粪，刚买的鞋，那不得踩一脚丫子粪呢？哎呀，但我就想吃那个鸡蛋，我就愿意是带粪的鸡。大姐，你脑子有问题吧？你到底是想吃鸡蛋呢，还是想吃鸡粪呢？万一人家都得意呢，你就跟人掏俩呗，反正离得也不远。是啊，反正离得也不远，你就给我掏两个吧，小畅畅，去吧、哎呀，去吧。哎呀，行，我也给你去的。哎，真有鸡蛋呢，哎。哎，咋没粪呢？这鸡蛋是好的，你这人，你是不是对粪有什么执念呀、啊？你看多好，没粪他可能不吃。哎，吃吃吃，走吧，赶紧回去炒了吧。这鸡蛋也太硬了，到底是鸡蛋还是石头啊？这咋的？这鸡吃钙片长大的？这你就不懂了吧？我这农村的笨鸡蛋为啥营养高啊？就因为这个，砸吧你就。对，砸吧。行、啊，你劲儿小，你得使劲呢，你得这么砸，这么砸。那我再试试。我、啊、操！到底是啥鸡蛋呢？这么硬啊？可能小鸡吃石头长大的吧。哦、实弹就这么来的。去给我拿锤子，我给他整开。不是，这蛋皮厚，你就换个别的蛋吃呗，你就非得吃这仨。哎，不行，我今天就必须吃它仨，我必须给它整开。他怎么整啊？哎，你咋这么犟呢？你这么气人呢？不是，蛋厚你就吃仨别的蛋呗，你就非得认死理，非得整，非得吃它。你再说我打你了啊！这都碗都脏两半了。你要能生出来这么硬的蛋，我就不信你。去！哎呀，去！快点！不是畅畅，咱就非得用锤子吗？我到底要看看这鸡蛋里有啥？你想看看鸡蛋里有啥，还想看我脑袋里有啥呀？我都想看看，咋的呢？没事。以后工资卡给谁？给你。听谁的以后？听你的。那行，起来吧。